还不起的屈臣氏正被年轻人抛弃，被各种商家营销套路侵害权益，买到的商品出故障投诉无门。原标题还不起的屈臣氏正被年轻人抛弃，线上消费越来越发达，加上各种新型集合店的异军突起，以屈臣氏为代表的传统伪装集合店好像在走下坡路，一场直播翻车更将屈臣氏送上了热搜。而在这背后是近年来屈臣氏不断加速线下布局但同店销售额反而下降的窘境。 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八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这首名为热爱105摄氏度的你的歌曲原本是屈臣氏蒸馏水的广告歌曲，歌是红了，但屈臣氏却还没跟上伪装新时代的潮流。如今直播已经是商家带货必不可少的方式，但往往问题也频发于此。近日美妆零售巨头屈臣氏的一场直播中，其主播在直播间大骂消费者，就为了一分钱的东西像疯狗一样咬人，踢了你就高兴活该。这一骂也把屈臣氏骂上了热搜。据了解，此事缘起于屈臣氏在美团平台推出的一个面膜优惠活动。据消费者爆料，1月11日的早上，奢侈线上平台有两款面膜推出了0.01元的促销活动，消费者可用活动价格各买5次，不过下单后仅支持线下门店提货。此外还有一款定价69元的面膜，在此时间段的活动价为9元，消费者下单后需付1元包装费，总共需支付10元。但当消费者前往下单的门店取货时，却被店员告知缺货，甚至不少屈臣氏门店直接在柜台前贴出告示，表示活动商品暂时无货，将送顾客一点小礼物表示补偿。随后屈臣氏总部要求消费者退款。1月13日，不少仍然未提到货的消费者到屈臣氏直播间表达不满，并询问面膜什么时候能提货，随后就发生了被主播辱骂和被后台工作人员拉黑的事情。对此屈臣氏官方平台发布的致歉书中指出，直播主播来自第三方公司，今后将加强对第三方合作公司的审核监管。针对屈臣氏与直播导购之间的关系以及是否与 MCN 机构合作等问题，北京商报记者以采访提纲的形式发送邮件给相关人员，但截至发稿并未收到回复。屈臣氏起源于1828年的一家西药房，1981年被香港大亨李嘉诚买下，此后便开启了扩张之路，接连收购了荷兰、法国、俄罗斯等地的连锁企业。自1989年进入中国内地以来，截至2020年底，屈臣氏已在内地近500个城市经营着逾4100家店铺。2013年，屈臣氏曾计划独立上市，当年底市场传闻屈臣氏将在中国香港、伦敦两地同步上市，估值为1920亿至3120亿港元。当年屈臣氏的营收就达1491亿港元，但转年李嘉诚却将屈臣氏24.95%股权卖给新加坡国家主权基金淡马锡，仅卖了440亿港元。据此估算，屈臣氏总估值只有1770亿港元，这远远低于此前上市传闻中的市场预估价，贱卖似乎是个闸门。此后的屈臣氏不仅没能独立上市，甚至走起了下坡路。2015年起，屈臣氏在中国内地的营收开始逐年下降。2016年，屈臣氏中国营收下降 4%， 首次出现负增长，同时同店销售额下降 10.1%。 2017年，同店销售额继续下滑 4.3%。 到了2020年，屈臣氏全年收益为1335.32亿元，同比减少 6%， 创下自2016年来最大跌幅。其中在中国市场收益为167.2亿元，同比下滑 19%。 从开店计划上来看，屈臣氏2020年新增168家店，相比以往几年平均每年300多家的门店新增数量已经有所放缓。从同店销售额来看，2020年屈臣氏中国市场的同店销售额同比下降 21.8%， 在这背后是电商渠道的大势所趋，这对于倚重线下门店的屈臣氏是一个显而易见的冲击。尤其是伴随 KKV、调色师等网红门店出现和普及，分流现象更加明显。不论是与第三方直播导购合作，还是进驻美团年货节，屈臣氏都是渴望通过线上渠道触达更多消费者。另外，屈臣氏还试图进一步年轻化。去年二月，屈臣氏官宣签约蔡徐坤为品牌代言。此前，屈臣氏还曾与 LiveFans 联名，并推出虚拟品牌代言人屈臣氏，打造主题门店。但一系列改革带来的效果似乎并不如预期，无论是贴身式的导购服务，还是旗下的产品线，都越来越失去吸引力。想要真正的重回消费者视线，屈臣氏可能还需要在多渠道、个性产品上下功夫。深圳市思齐盛公司 CEO 吴代奇指出，从美妆零售角度来看，消费者不会等到美妆产品使用完才购买新的产品，所以品牌方想要扩展新渠道，启发消费者购买，需要采用特别有卖点的新品，并加大线上渠道的宣传，从而激发消费者购买
买需求。企业若是想要上线外卖平台，首要考虑消费者主要购买产品为食物，而其他日用产品难以被想到，所以需要花很长的时间培养消费者的购物习惯。吴代奇建议，对于与第三方平台合作，大部分平台已经布局了社区团购，与多个品牌有合作，所以形成自日达的可能性还比较高，这在时效性上仍高于部分电商平台。独立财经评论员周正国则表示，传统美妆零售企业的发展可与服装快消行业类比，类似于万宁、屈臣氏和莎莎国际这些传统企业，需要积极面对新兴电商的发展，若是不能适应线上发展，迟早会被淘汰。